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呢？我们每个月呢花钱订阅了 ChatGPT 的 Plus 版本，结果大部分的人呢都只用了一个模型，但其实你这个$20呢买到呢其实是8款超强的 AI 模型，有的呢可以帮你看图，有的可以帮你拆任务、规划流程，还有一款速度快到比朋友回讯息还要快，甚至还有一个模组呢就快要被砍掉了。这一集呢我们就来分析讲清楚 ChatGPT Plus 里面到底有哪些模型。差在哪里？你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又应该怎么选择？嗨，我是阿汤。今天我们来分享呢，就是有关于 ChatGPT 的各种模型的介绍。毕竟呢，很多人呢真的花了$20付费买了 Plus 的版本，但是呢，从来没有去特别选过。每次在问问题的时候，选一下这个模型要用哪一个。现在 ChatGPT 里面内建的模型呢，一共有8个可以选择，其中包含了一个 GPT 4.0，在这个月底呢就会被移除了。所以呢，我认真来说，只会剩下7个。不过这7个呢，我相信大家呢，即便看了它的这个简易说明，应该都还是有看，但是没有懂，没有关系。今天我们会把这些模型呢，再更详细的说明一下它的用途，以及呢做一个总表，让大家看一下每一个模型呢，比如说它的速度如何，它的推理能力啊、图像能力，或是用来做计划性的任务，哪一个比较好用。之后呢，大家如果在问问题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去选择不同的模型来使用。我相信呢，应该可以对于你要使用 AI 的这个效率，或者是得到答案的这个需求，会更加准确以及更快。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前阵子非常火红的 GPT-4o， 很多人只知道现在用来产生图片非常的厉害，你可以产生出各种模型的图片，可以产生出延续性的这种图片，比如说像是制作耐贴图。但是呢，大家不知道的是，其实 GPT-4o 呢，它就是个多模态的全能型的 AI， 不论你是要用来做图像、语音的辨识，或是快速文字的这种回应，它通通都可以做。基本上就是属于包山包海，速度还行，推理不错。只不过呢，大部分的人呢都没有做任何的选择，就是因为它是多模态全能型的 AI， 所以基本上它做什么都可以。所以呢，就好像有一种错觉，你不需要选择任何的模型就可以直接来使用。好，比如说呢，大家都没有用到的一个功能，像是图片分析，你可以丢一张图片给它，然后叫它分析一下图片上面有什么。除了产生图片之外，分析图片也是它的强项之一。所以像是如果你有想要做一些企划，那有一些企划会用到某些图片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图片直接丢进来，然后让它去整理图片上面的内容是什么，你就不用一一的去输打出来，然后告诉它图片有什么，然后你要做什么，不用那么麻烦，你可以把图片东西直接丢进来，让它去做分析。所以下次你在用4o的时候，其实呢，它除了做图片产生，它也可以图片分析、日常对话、快速问答，甚至是做 AI 助理，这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另外呢，4o其实我之前试过，它也可以分析影片，只不过它分析影片的方式呢，它是直接裁出某几帧来看看图片上有什么。基本上呢，还是回到做图片分析这件事情。但说到底，它就是一个多模态的 AI， 所以呢，如果你真的不知道选什么，或是懒得选，我觉得用4o当然是目前的最佳选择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含计划任务的 GPT-4o， 目前是写 beta 版。这个含计划任务的 GPT-4o 功能到底跟 4o 差在哪里呢？如果要用白话文来说明的话呢，我觉得它就是目前 4o 的加强版。原则上 4o 可以做的，它基本上都可以做。不过呢，在规划内容上呢， GPT-4o 的这个 beta 的版本，它会再更强一点。它针对计划任务或是规划行程这件事情有在更强化，可以做出更多细节的东西。比如说，除了像是规划旅游这种行程比较常见的功能之外，像是你要写一个影片的大纲脚本啊，你也可以用这个来写。那你可以教它规划一个 AI 教学影片的大纲分段，搭配画面跟配音稿，你会发现其实它产出的这个速度呢，会比起原本是说快一点。那细节呢，我觉得会更多一点点。所以当你有比较有规划性的任务想要使用 ChatGPT 来产生的话呢，我会建议你就是可以选择第二个含计划任务的 GPT-4o， 不要用原本的 4o 去产生，细节呢会来得更好一点，品质也会更好一点。这主要呢就是 4o 跟含计划任务 4o 的这个差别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下第三个 GPT-4.5， 它有写呢适合写作跟探索灵感。简单的说呢，就是属于内容型创作。
比如说像是商业文案、小说的这种剧本，需要比较科普知识型的这种文章内容，这种呢，我觉得就很适合用 GPT 4.5 来产生。你看还要写个研究预览，但因为呢，它很适合来产生比较有品质的写作内容，相对来说它的速度也会比较慢。比如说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帮我写一篇情绪勒索的1200字文章，语气呢要专业。然后你看我丢出去之后呢，我真的等了蛮久了，它才开始产生第一行，只是要讲说我以下开始为你撰写一篇1200字的专业语气文章，主题为情绪勒索。但是往下你看它要继续等很久，因为它会花更多时间在逻辑分析以及深度思考，所以这个时间产生会非常非常慢。这个呢是所有模型里面产出速度最慢的一个模型。我讲的是 GPT 里面的模型里面，不是跟全世界的 AI 模型相比哦。但我觉得跟其他 AI 相比，它应该真的也是数一数二的慢的模型了。毕竟它是要深度思考后来产生出这些内容。所以之后你想要产生文章啊、论文啊，或者是一些比较深度思考的小说内容，我觉得你就可以用 GPT 4.5。只不过呢，要等待时间比较长一点。原则上你就是下了指令之后，可以去喝一杯咖啡啦。接下来我们要看下一个 O3， 你看它写的说明是使用进阶推理。其实只要看到进阶推理这4个字呢，就代表它也是需要深度思考，也就是代表着它就跟 GPT 4.5 一样，速度就是龟，很慢，不会快。所以你要用它来做事情的话，就是要忍耐那个时间。那么 4.5 跟 O3 呢，都比较属于深度思考的话，它两个使用差别会在哪里呢？ GPT 4.5 我们刚刚有讲到，它比较适合写作、小说创作那种需求。O3 呢，其实是比较偏向于，比如说你要创造技术文件、API 规格或是逻辑推演的这种工作，会比较适合用 O3 来做。我们可以给它一个范例，请用 JSON 列出 API 规格，包含请求跟错误范例。那么一样会很龟速的在思考，你要等很久很久，然后它才会慢慢的产生出来。有没有深度思考后，它就会慢慢的将你的需求一个一个的慢慢显示出来，大概就是这样。这主要就是 4.5 跟 O3 的差别。简单说 4.5 就是一般的内容， O3 比较偏向于hardcore一点这种技术类的。好，下一个我们来看一下 O4 mini， 它是写最快速完成进阶推理。看到最快速完成进阶推理，那就代表它会以速度决，也就是尽可能的快速思考完。它也是呢 ChatGPT 模型里面的排名前3最快的。那它的主要功能呢，我觉得比较适合用在哪里呢？比如像是制作客服的机器人、小工具，或是自动化查询这一类。像比如说你想要查询一些比较简单的，其实你不需要用4O，你可以用 O4 mini 来做。比如说像是什么是 ADHD， 请用2行话说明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速度。有没有？你问完之后，它很快就会推理出来，然后直接用2行话快速的来回答你。所以呢，其实如果你有基本的一些问题想要知道，比如说学习性的知识，想要快速得到解答，其实呢，你不需要用预设的4O 来询问，你可以用像这个 O4 mini 来问问题，会比较快得到答案。再来，我们来看下一个 O4 mini High。好，你看这差别在哪里呢？ O4 mini 跟 O4 mini High，O4 mini 它只有写最快速完成进阶推理，但是 O4 mini High 呢，它写了擅长编码跟视觉推理。简单的说呢， O4 mini High 呢，它多了图像分析的功能，但是 O4 mini 是不能分析图像的。而且呢，这个分析图像也会蛮快的。除了用在图片辨识之外，比如像是商品的介绍、简报的分析，其实都还蛮好用的。比如说，我们可以来分析一下图片。像我们刚刚是分析图片里面有什么嘛 ，O4 mini High 呢，它主要是针对有推理型的图片。比如说你要问的问题呢，比较适合像是图片里有几个人这种比较图片分析推理的这种呢 ，O4 mini High 呢，它就会很有效率的帮你推理出来。这个呢，主要就是跟 O4 mini 的差异。好，我们再往下来看一下 GPT-4o mini。好，看到这个名字，你应该就可以想象一下，其实它就是 4O 的轻量版、加速版。像 4O 呢，它是多模态，什么都可以做。但是 4O mini 呢，它就是阉割掉一些功能，比如说呢，它一样可以产生图片，不过产生图片的速度呢会比较慢一点点，但是如果是文字相关的回复速度呢会比较快一点。另外呢 4O 可以做规划性的任务，但是 4O mini 不能做规划性的任务，比如说你如果叫它规划什么东西，它是没办法做的，或是呢做的就是很简便。所以呢，如果你需要多模态的内容，但是需要速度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 4O mini。比如说你可以说帮我推荐
3种快速晚餐，然后用 emoji 呈现给我简易的做法。没有像这种他就回答的超快。如果你有一些简单的问题想要问的话，真的不需要用到4O，速度比较慢。那你用4O mini 速度会比较快，而且呢，以日常运用来说呢，像我自己的话，我就会直接选4O mini。如果我没有要产生图片，不需要规划或是分析内容的话，只是单纯询问4O mini 呢，会比起4O 来得快，而且产生的内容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差别的。所以以使用来说的话，我自己把4O mini 是归类在于日常的问答，然后你需要快问快答，或是图片提醒、生活的小帮手等等。那么最后一个 GPT 4.0 呢，其实这个已经是很初代的版本了。当初推出的时候，其实它速度本来就不快了，然后它的推理能力是在这里面呢算是还不错的。不过呢，它再过几天呢就要消失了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不去特别介绍了。然后接下来我就列一下表格给大家去做参考一下。好，这边呢，我请 ChatGPT 呢帮我列出了模型的差异，给大家看一下。GPT 4O、4O Beta、O4 Mini High 这些的速度呢都是4颗星。然后速度最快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都是后面有 mini 字眼的，像 O4 mini、GPT 4O mini， 它的速度都是5颗星。推理能力的话呢，最佳的呢就是 GPT 4.5， 所以我们刚刚讲了，它用来写作是很强大，只是它速度真的很慢。那如果你想要产生图像的话呢，目前它最好用的当然还是 GPT 4O 这个模型，还有 GPT 4O Beta。我讲了这2个功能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只是 GPT 4O 的 Beta 就是计划性任务这一个，它就是主要强化了规划东西的这个功能。再往下来看 GPT 4.5 啊、O3 啊、O4 mini， 或是像已经要准备下架的 GPT 4，都是不能产生图片的。那计划性任务的产生呢，目前就是 4O Beta 最强，然后其他的就是一般或是不能产生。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表格，就大概知道平常呢，如果你想要使用什么样的功能，应该找哪一个模型，之后就不会呢，就是只有选4O 了啦。我觉得大家可以真的付了这个钱，如果有 Plus 版本的话，记得按照你自己的需求选一下不同模型，效率真的会大不同哦。ChatGPT Plus 呢不止一个模型，如果你有花钱付费订阅的话呢，不要忘记可以按照你自己的需求去切换一下这个模型，只用在预设那个4O真的是太浪费啦。下面留言跟我说你最常用的是哪一个模型。今天的影片我们就分享到这边啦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